Hello， 大家好，又见面了。没错，今天要来开这个迟到比较久的，上面写的是6月11号，但我拍摄的日期呢已经是20几号了。这个 AC02 动漫片，那这个其实有一些回忆在里面啦，但最大奖呢是有这个白钻的英文版的青眼白龙。身为这个东区海马濑人，一定要来跟大家来开箱啊！我们这边这一箱，听说有非常小的几率可以开到两张，那这样就是太完美了哦。基本上这一箱全部的价钱都集中在那张青眼白龙上面。好，那就赌赌看哦，看我们今天有没有机会开出两张白钻出来。先把摆个正，完整的一箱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上面有这个水晶骷髅，然后皇家同花顺吗？跟看不懂的恐龙。OK， 就是一些动画卡。我自己比较有这个共鸣的应该是御邪龙二初代的，终于在这个2022年出成实卡了。小时候印象很深刻，打那个什么杜麻三枪手的时候，他就有用那个卡片决斗过，不然原本他都是在那边玩那个骰子，玩那个龙门骰。好，我们出发吧。哎，开我们的第一盒来。E.N. Shovel 水晶骷髅，文学忍者，哦，还有这个我最近才看的居格雷姆，哎呀，这不是宝玉兽吗？一盒一张雕钻，好，这一盒精亮宝玉兽，哦，涂鸦恐龙。非常不游戏王的一个画风，这就是雕钻吗？这是什么机械城？这该不会是教授的吧？反正是 GX 的。OK， 这个叫雕钻 GX 的，不知道是教授还是凯撒的。第一盒，来我们的第二盒，重力均衡涂鸦剑龙。哦，这是也是新的宝玉兽。A 宝玉兽，就高等宝玉。这高等宝玉兽就是在那个动画动漫后期，对，就哦，有红宝石哎，很可爱。哦，这个雕钻是 HC 的动画卡，皇家同花顺。嗯，第三盒，哦，出现了皇家同花顺展者。Link 居格雷姆 ，Link 是哦，又是一样的雕钻，完蛋，怎么这么快就在重复了？来了，这是我们的第四盒，好，我们这样稍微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来，没错 ，Blue Eyes White Dragon， 哇，哦，这张好美哦，英文版的。听说是三个版本都要出，所以会有这个版本的青眼白龙，然后日文、英文跟中文。OK， 我们整箱的价格、哦、都尬在这一张精美的青眼白龙上面。你说右下角的雷射标签、哦、眼睛是不是在正中间也有差、啊？有差、啊，大家可以注意一下。要求完美的人是很挑剔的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个雷射标签？这个眼睛是歪的。受不了，看一下，这是正的吗？没有，这更歪。L3 的居格雷姆，这个在动画中我只记得他是要保护他喜欢的那个阿垮。另外一张霸雷星，哎、欸，所以这一盒就没有雕钻吗？这一盒他就站的那个位置。OK， 太完美了，最好是下一盒也不要有。OK， 这边第五盒开始，因为已经出白龙了，我们就加速。看有没有办法再出一张哦，雕钻的假卡文学忍者第六盒，雕钻是 A 宝玉兽，我怎么都没有看到那个御邪龙二啊，龙门骰的卡没看到哦，这边这个，看吧，这一盒雕钻涂鸦恐龙，哦。对，是龙门骰的场地卡。涂鸦恐龙这一弹也才三只。哦，这一盒雕钻霸雷星 ，OK， 帅气。新的一盒，
哇，又是这个霸雷星。是海豚人只会卡刁钻的位置，还是尽量有机会？那海豚人就尽量啊。鸟边 ，OK， 没有，没刁钻是好事吗？没刁钻就是海豚人。啊，懂你意思了。精亮海豚人就也没有刁钻，对啊，是我法国男童的好朋友 ，AC02N 海豚人，他怎么不做刁钻啊？怎么就让他是一个精亮在这里？很奇怪，他应该是这盒里面数一数二强的卡片了。哎，刁钻格雷姆，新的一盒。刁钻恐龙战车，好，感觉剩下来都不用看。刁钻宝玉兽，我噔噔噔，又是居格雷姆刁钻，完蛋了。这盒为什么可以开得这么没有激情？它没有那个每一盒都有机会有白钻的那个激情，一张挡一箱。哦，刁钻的卢比，蛮好看的。哎，打开，完了，看起来没有刁钻，也没有白钻，那就是我的好伙伴 N 海豚人 Aqua Dolphin。OK， 各位，我们在这边淘汰了一箱，有两个海豚人，通常就不会再有第二张白钻的青眼白龙了。No。刁钻天马，哦，然后它还有那个四个星星。你说眼睛对的是翻倍啊？对啊，然后又再对卡的话，哎，糟糕！刁钻文学忍者，哎，又是涂鸦恐龙，新的一盒。刁钻居格雷姆 L3 最后三盒青眼白龙的机会，哎，最后三盒怎么可能又是你居格雷姆？机会吗？撇开，最后两盒了，哎呀，真的受不了这样的怪兽，还有2400攻。这是龙门斩的吗？对啊，游戏的王牌啊。铁球魔神一直线啊！原来龙门斩在这里啊！所以那个次元骰子那只他没有出啊，还是他已经出过了？只是我不知道。你说那个剑士？对啊，很早以前已经出过了。那个剑士已经出过了。对，很废。两年前。原来如此，原来两年前出过了。各位观众，最后一回合。海底捞月，海底捞月，恐龙战车 ，Oh my god，OK，、okay, 各位，结束了我们一箱 AC 02的战机啊，两张精亮的海豚人，我觉得很可爱的刁钻 Ruby， 三张 L 3的格雷姆，两张 L 4的格雷姆。三张 A 天马，听说很有潜力，但应该也不会起飞的永续魔法，还有一张 HC 的，两张我觉得很帅的融合怪，两张不太明白什么意义的恐龙，两张假的 Number Two， 两张涂鸦，这就是我们一箱的刁钻了啊！当然有两张这个海豚人，那我们出估这一叠的价值是2000块。而我们这一张青眼白龙，高贵的青眼白龙，价值是刚刚那一叠的五倍，所以这一盒我建议大家，就如果想要这个的话，就直接买一箱吧，
不然也可以去找其他人单收啦，不过这个价格基本上也跟音箱不会差太多了。好啦，那影片的最后一样是我们熟悉的环节啦，我们的爸爸 MC 黑科技桌垫套又来啦，各位记得订阅按赞，然后留言写下一句你对于 AC02 的感想，然后最后提到我们 MC 黑科技桌垫套，记得一定要写到 MC 黑科技桌垫套，这个是我去搜寻留言的依据。好啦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